到。谢谢各位。一号朱立伦回到了他的家乡大溪，来拜托我们所有的长辈跟好朋友。谢谢谢谢，朱立伦回家了。这个礼拜六啊，大家一定会出来投票。刚才我还看到王建轩院长啊，他也在寒冬当中在跟我们挥舞着旗子啊。蔡主席很喜欢讲的一句话，我要回他一句话：所有清醒的人都不会被他的空话跟模糊的话给催眠。院长来了，院长来了，感谢王建轩院长。旁边，谢谢，加油，加油，朱立伦，加油！大家一起加油，谢谢大家。戴森温馨提示：今日天气转凉，戴森 J Focus 喷射控流技术，快速均匀温暖全房。